花钱走走，我们不是那边赚钱呢，对不对？啊，所以我们我有一个很重要的东西要讲，所以很多人都讲说他是小狼啦，他有什么王牌，不要来这个，你是什么王牌？我心里我一直这个是我心里的话，他是小狼，人为什么马来西亚没有小狼兵呢？怎么没有把他关进去小狼兵，给他这个凶手在外面逍遥法外？这是我心里的话。不是他如果是笑，你应该做起来关注。我们新加坡有小兵嘛？哎呦，该被关注的吗？为什么还可以放出来？我可以冒犯是讲马来西亚小兵没有位还是没有小兵？对啊，我可以冒犯问这一句话。他出来如果杀死人，用罪啊？人也是没代级啦。人他打他渡他2刀也没有罪啊。现在他可能打他讲，因为我笑嘛。我有一张那张纸，我就可以这样，无非作歹。人他外面。乱捅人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小狼啊，我们讲一下了。如果他是小狼啊，对不对？他小狼，他还我们等一下一步一步来。等一下，我们一步一步来。很多东西今天要讲。来，我们现在是要给全印第拉来的那个那种才是网红。在个栏勾进来才是网红，这种才是网红。那个你叫他那种是那个狗啊，的那个狗啊，还叫网红？马来西亚几个网红我们都认识。那种会作曲、会自己写歌、剪片啊，还有会唱歌，那才是真正的网红。那一种在害人，在网络骗人，在卖假药，那种叫网红。有100多人看他就叫网红。看你哪还搞那个把给一起在干掉无非作歹，那个什么啊，在那个偷人家的豆花的 logo 那个，在买那个泥土，偷人家的 logo 的吗？卖我们家楼下种那些泥土卖人家几千块。对，你阿爸给你赚这种钱啊？你看啊，也迟早了。没有用，他没有孙，不用紧。他没有孙，这样我们不要接子接孙的人，干你那种巴给，干你那假赛。他起这样多个也生不出。不是没有用，全部要他的钱，不要他钱，他以为要他的巴给你，我也要你的脸了，你可能干呐，别人我就不敢，我就干你一个，干你呐，以为你有什么人家是，而且人家看你的钱，你的钱小心哎，又不是你的，哎，你记住了，巴给你赚的啊，你赚的后面啊是马里给妹，大家都知道了，你赚的钱要后面来后面去啊，好不好？所以我们要恳求马来西亚的政府官员，有关部门，我们父子啊，打不到我，为什么你不要打我？因为他不敢。为什么呢？我第一天我在法林，我有公开我在法林，夜市，为什么你不要来？我在那边绕了多少？为什么会没有空？应该对不对？为什么没有来？对不对？第2天我们也是在法林，你也是没有来。第3天我们在一个卡拉 OK 那边，也是公开的。为什么又没有来？等最后一天我不在的时候，你才剩下我，因为什么？他那个，我跟你讲，他一定是找人家在那边看。因为我整个团队啊，我们过去北海还是到沙考，你们去结婚的参加人家的结婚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真的，我们这个直播不能撑下去，我们真的一定要跟我们分享。马来西亚中国报也好，什么报也好，你们记住，不要称呼那个是网红。我觉得你们写了我觉得真的，你们自己去看，对不对？又干嘛的打那边，不要跑，又出来说喊他是黑社会，你们有写到吗？没有嘞，他们整班是黑社会，对不对？我希望槟城的执政党也好，我们真的，因为我们不知道找谁，完全不知道哪一个 department， 因为我们不知道。对，我们现在被打，我们去那边花钱被打，我们去报警，我是受害者，而且护照被扣留被，人生地不熟，我可以讲什么？